请问那个师傅，那个亡人那个相片嘛，就是照片，就是同修就很很久不供了，就是他只是就是特殊的日子，就是亡人祭拜的时候他就也不供，他只是烧小房子嘛。那就他就请问那个这亡人照片就是可以就是粉碎去粉，索性粉掉可以吗？碎掉要看的，如果你要是以后还要拜、啊、你就不要粉碎啊，如果你不拜了嘛、啊、彻底不拜了嘛，就去掉也没关系，就是多少年之后你可能就把它忘记、啊、可能你就会忘记它、嗯、如果有些人留个纪念嘛、嗯、横过来也问题不大，好吧。哦，因为他之前让师傅看过，就亡人的，也基本上就是在那个什么阿修罗遇见天左右，就上下左右了。啊，也这也反教也没关系的吧？这都无所谓的，这都无所谓。嗯。好的，嗯，感恩师傅慈悲，感谢。